当接收到6329米这个数据的时候，大家都非常的激动，因为就在去年同一个海域，我们的一台水下滑翔机在挑战6000米世界纪录的时候与母船失去了联系。现在海一号成功打破了世界纪录，并安全回收到甲板上，我非常高兴。这个航次海一号水下滑翔机一共进行了12次的下潜工作，累计工作时间达到了87小时48分钟，累计航程达到了134.6公里，收集了大量的高分辨率深渊海域的水体信息。